来，让我们这一组 ICE 对 TZT 上场。Go go go go！ 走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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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甩甩对决 ，ICE 打 TZT， 帅哥说唱啊！两个人唱起来 rap 都是非常有腔调，个人的个性跟态度。我 TT 那年的表现非常的出色，对他的印象都是很深刻的。是。那 ICE 的话呢，当年是有些小小的争议，但是话又说回来了，这个就是他们的方式，对不对？我发现你什么话都能说回来。那当然要说回来，因为每件事情都是一体两面，没有绝对值。